哟，大家好，我是今天的健康又快乐。这一次呢，我们来到我们最爱的国家之一台湾。对啦，然后呢，我们来到也蛮特别的地方，也就是台南。相信很多人呢，就是很熟悉关于台北跟台中吧。但是台南，你知不知道有什么好吃跟好玩的呢？让我们带你去探索啦 ！Let's go。马来西亚并没有直飞台南的航班，最靠近的就是高雄机场啦。那从高雄机场去到台南需要坐捷运，然后转搭台铁的。不过最近得知一个好消息啊，那就是现在有了从高雄机场直达台南市中心的巴士哦。太好啦，那就代表大家以后要去台南旅游方便得多了。是开玩笑，这是酱油哥哥啦，啊，这个是妹妹。那豆瓣是豆的香味，啊，它配这个姜丝，夹肉配起来，啊，有吃辣就这个最生意最好的。哦、okay ，就阿豆夹这个配。哦，好，谢谢。在台湾的这个，尤其是台南吧，我不知道其他地方是怎样，不过他们的牛肉汤呢，都是用温体牛肉去做的。温体牛肉就是说它是很新鲜去宰的。刚刚你可以看到那个汤呢，其实它还没有放进汤之前呢，它是红色，就是说它是新鲜，然后它是用那个热汤去弄熟它的，所以非常的鲜嫩。来，我们试试看啊。我觉得来这边来台南一定要吃的就是牛肉汤，因为真的是马来西亚吃不到这样子的感觉跟口感。它有一点像虾面，有一点点，但是当然了，那个汤头的味道并不是好像虾面那样子。然后呢，它就是有，我看到有一个虾，有一个肉圆，还有一个蛋这样子，卤蛋。OK， 我觉得还不错吃。小月蛋仔面，切。其实我们在马来西亚，我们是有吃过黄鳝这种鱼的。不过呢，我们的煮法呢，可能是弄到它的那个肉感呢是比较有咬劲的，比较软一点。这里的这一个炒鳝鱼呢，它就是比较 Q 弹、比较弹口的一种口感。Not bad。会炒鳝鱼。Okay, 刚刚呢，老板娘就是有跟我们说呢，它这一个呢，它是鱼酱包着这一个鱼兔 ，OK， 就是这个丝木鱼的鱼肉来去做的，所以整个都是丝木鱼，只不过呢，那个肉酱呢，他们是用这个丝木鱼的肉，还有就是背后的肉，然后呢，中间呢，它就夹着最滑的那一个鱼兔来做了，所以我觉得 ，nice， 夜风丝木鱼羹 ，check。觉得呢，这一个阿龙香肠熟肉，好像我们吃生鱼片那样子，但是当然呢，它这边的东西是熟了的，只不过呢，因为它是就是已经是准备好，然后过后呢，他们就切片，然后过后呢就给你吃，然后点那个酱呢，其实也有一点 wasabi 这样子的一种感觉，它很像我们在香港吃那种街边小吃那一种，那咖喱饭呢就是那种日式的咖喱饭。老板，阿龙香肠熟肉，阿俊咖喱饭 ，Cheers。
像是炸了这样子哎。然后我们是叫了这一个，他说很有名的这个沙茶的这个味道，那我们就来试一试了。而且呢，刚刚他有问肥猪猪要辣还是不要辣，点了不辣。OK， 因为我真的不能想象到底一叔叔辣是什么样的味道。觉得这个烤玉米呢，已经变成一个我们不太熟悉的一个食物了，因为呢，我们的玉米呢，我们吃下去呢就是比较 Q， 然后比较有水这样子。然后这一个玉米呢，它其实也变得有点像糯米的那种感觉，嗯，就是比较有咬劲，然后比较有口感的那种感觉了。就是个沙茶的味道，不会说很浓的那一种味道，它是咸，对，它是带了一点咸味这样子。好吧，石头香的烤玉米 check。我觉得呢，这一个锅烧意面呢非常非常的好吃，它有点像我们的这一个煲仔面，所以呢，在我吃这个面的时候，我很想要有辣椒仔配这一个酱油来吃。OK， 那它的这个意面呢，跟我们那一种意面也有一点相似之处的，还有一点口感。对对对，它那个汤头呢非常非常的清甜，然后呢那个饺子呢一定要点，真的非常非常好吃。那这一个呢就是李妈妈锅烧意面 check。 好的，我们现在呢来到一个实习大哥呢他介绍的这个永乐烧肉饭，我觉得是蛮日式的一种烧肉饭。我觉得目前来的我觉得这一餐呢是 CP 值最高，就是它才70元，还有那么多肉，那么大碗饭，还有味噌汤，还有沙拉，所以我觉得司机大哥没有介绍过，你们等到计程车的时候记得问司机大哥去哪里吃饭。永乐烧肉饭 check。记肉圆 check， 耶！来到台湾怎么可以 miss 掉他们的这一个夜市呢？那来到台南肯定也不能错过他们的这一个夜市啦。那在台南这边呢，其实有三大夜市的，然后呢，而且呢，他们几乎每一天都有在开档了，只不过是哪一个夜市在开档了，有一个口令了，来，大到五花，大花花。对，那就是代表呢，就是星期一呢，就是大东夜市，大东夜市。第一星期二呢，大东夜市，然后大五是呢，武圣夜市，花呢就是花园夜市啦，然后就是接下来就是这样子啦。大五花大花花是吗 ？OK， 那我们现在呢就是身处于呢。花园夜市，可以看到我们身后呢非常非常多的档口。那话不多说了，我们来 discover 有什么好吃的啦。 Let's go。 买了什么啊？
耶、yeah, ！那我们现在呢，来到台南区呢一个非常著名的景点区，叫做安平啦。就是那一个树枝或者是树干还是树根我不懂，但是他们就好像已经是成为了那一个物质的这个物品那样，还蛮神奇的。 And the day goes by生热茶饮，这个是我的呀。是哪一个？施总啊，是。我是向往在仙境生活的人。简直就是说着我，我不可以不说这一边的地方实在太神奇了，因为完全就是中了，不屈不挠，即使再困难也咬着牙根撑下去。That's me。就算我的 YouTube channel 只有6600个 subscriber， 我还是继续做下去 ，Yeah。OK， 那现在呢，我们就听说这一边有一个蛮出名的东西，叫做雪岩烧。基本上呢，就可以看到呢，它就是其实是一颗蛋，但是它是被那一个盐巴呢，就是包围着的。然后呢，不一样的颜色代表不一样的开运的这个运气了，所以看你们要什么了。那我们就选择了这一个是开创，还是来 entrepreneur。那希望明年呢，我们有更多的工作，更多的钱，然后带飞猪猪回怡保。All right， so 我们来敲开，然后来吃一次吧。来 ，let's try。OK， 我们现在呢就是来到台湾移民局，我们来这边做什么？移民。那、我们要移民台湾了吗？来给大家看一下，哇，它有去台湾啊，怎么去马来西亚？OK， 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身后呢就是这个移民局了，然后呢，非常的漂亮，很有欧风的这一个设计的建筑物。
而且呢，最重要的是它真的是还在运行当中的，并不是只是一个古董或者是就是旧的建筑。OK。官大人，请饶命啊！嗨，讲你犯了什么错？我犯了全天下男人都会犯的错。为什么你笑啊，法官大人？耶！我们现在来到了另外一个热门景点啊，就是。是的，那里面呢其实也是拍照打卡的好地方，我们去里面看看吧。现在呢，就是在这个奇美博物馆，但是因为我们来的这个时间呢，就稍微有一点迟了。它其实是有两个展的，一个呢是它橙色的这个展览，是关于一些文物啊那些东西。那第二个呢是比较特别的展览，是这个影子的展览。因为时间有限的关系呢，所以我们就只去了这个影子的展览啦。是200块，然后现在我们就去等坐船。Alright， 可以看到呢，人是蛮多的，不过呢，它一辆船可以坐30个人，所以相信应该蛮快的。所以他们很贴心，就是有给你一个。Alright， 我们现在呢就抵达了这一个七谷岩山，然后我们其实是坐了1.5小时的这一个巴士来到这里。然后呢，其实这一个七谷岩山呢，它曾经是供应全台湾的这一个最大的一个晒盐场。不过呢，由于这一个晒盐的经济效应并不是那么好呢，在2005年呢就关闭了。然后现在呢，他们就把它打造成为一个旅游观光的景点啦。是的，那大家看到这个很可爱的猫头鹰吗？其实呢，它原本呢就是在这一个七谷岩山上面的。那他们每一年呢就会转换这个主题，然后这一个猫头鹰呢就是在2017年的这一个主题啦。井仔角，是的，那也很幸运，今天的天气很不错，那我们就欣赏，好好欣赏这一个日落吧。
哇，飞机组好勇敢哦！没有车。因为呢，我们下一班这一个公车回去这一个家里回到台南呢，需要等多一个小时。那所以呢，飞机组在尝试着搭顺风车啊，他们在台南尝试着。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人愿意停下来，好不好？我们穿到好豪华、啊，然后去搭顺风车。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到底能不能成功吧？在台南搭顺风车。还有人知道这个是什么？加油，飞猪猪！应该有很多毛球，但还有。加油，飞猪猪！到底有没有车会为他停下呢？前面的大田园，对啊，那、啊、你们呢？我们马来西亚的。两起高一百一百。加满。天鹤。老板，这个。哦，没有谢谢你。我不懂怎样用言语去形容，但是如果你们记得的话呢，我们昨天呢就是有乘搭了这个李先生还有洪阿姨的这个车呢，就是从这一个景仔角那里的回到台南。然后呢，我们是有就是有问到他们，就是说台南有什么伴手礼可以买，然后呢，他们就说帮我们张罗。其实那个时候我们已经不好意思了，还要麻烦人家帮我们买伴手礼。不过呢，他们就一直坚持要帮我们买，那我们也 OK 了。就我们本来就是打算，就是说，哎，他们帮我们买一点，然后过后我们再给回钱他们。结果呢，在今天的时候呢，他打来的时候，他就跟我们说了，就是他要把这些东西，就是直接放在酒店那里，然后今晚也没有空找我们这样子。所以我们也根本没有一个机会可以给他钱，就是还这一笔东西。然后飞猪猪一开始就觉得啊，他们可能就是买一点，就帮我们买了一点就好了，所以就 OK。结果，Oh my God， 飞猪猪是花生糖，花生糖也是大碗。凤梨酥也是非常大份的，这个凤梨酥有个糖啊，对 OK。 Oh my god， 你看阿里山猪肉。 Oh my god， 龟爷是你应该要。 Oh my god 就是啊，你明白吗？那种他们好的程度实在是让我们我们才认识不到24小时，然后呢他再送了我们，还不单止还要送了我们那么多东西。 OK， 对，真的很感动。 OK， 这个已经不是言语可以形容，我只想说李先生、洪阿姨，非常非常谢谢你们，我跟飞猪猪都非常谢谢你们，真的非常谢谢。我也不敢说什么，因为我也见不到你们，也给不回钱你们，所以只要你们来马来西亚，一切包在我身上，好不好？这个是我对你们的一个承诺。我相信，其实他们也不需要这样子的一个承诺。飞猪猪要哭了，飞猪猪要哭了。Oh God， 哎呦，真的是，好了。耶，那
那我们要结束我们这一个台南之旅呢，我们总共呢就是来了6天5夜，然后呢我们吃啊、入场费啊，还有这个交通呢，才花了大概1500马币，那大约呢就是751个人啊。那其实呢，再总结一下呢，在台南之旅呢，这一个悠悠卡呢，其实不一定要买。因为其实我们真的很少用到这一个悠游卡的，除了在这一个高雄过来这一个台南这一个捷运还有这个巴士之外就很少用到，所以其实用现金也是 OK 的。那台南这里呢，其实它这一个有一些景点呢是这个巴士能够抵达，那有一些景点呢可能就需要这个计程车了。那计程车我觉得其实也非常非常的公道，它85块起跳，然后过后呢司机大哥的人都非常好，有一些还很幽默呢，就是跟我们讲笑啊，还有介绍我们一些美食的。最后分享一个省钱小贴士，如果你有去以上的景点的话呢，记得购买这一个套票，那你就可以省下一笔费用啦。再次谢谢大家观看我们的影片，那希望大家可以来台湾玩玩，这里美食超级无敌好吃，那古迹呢也非常的漂亮。谢谢大家，你快乐所以我快乐，拜。新年快乐！以后呢，为了迎新除旧啊，我决定呢带肥猪猪来体验一下台南的五星级饭店。